很多时候，女人坚强起来，并非因为有了可以依靠的肩膀，也会是因为有了需要保护、守护的人。子清不愿意再多想，也不想再多耽搁。他站起来，确定自己身体没有什么大碍之后，便让大笨熊带他出山洞。那两头特级毒兽既会说人话，绝对是有脑子的兽，迟早还会回来报仇的。他不能坐以待毙，必须找到他的吴征。他是多么庆幸，庆幸这个悄然而至的娃娃能够在那几个月的奔波劳累中保得住。他不得不感慨这个娃娃的坚韧。他想，不管是男娃还是女娃，以后一定一定也会像他一样坚强的。可是这并不代表他就可以不顾娃娃的安危。有了身孕，他便不能再像以前那样大大咧咧的了，只有吴征才能帮助他。吴征可以把他的三分力反弹成七分，如今这种境地里，他太需要吴征了。他唯一能确定的就是吴征是跟他一起掉入这个世界的，要找也是到大笨熊发现他的地方找。可是他无法和大笨熊沟通这件事，毕竟这件事太具体了，再通灵的兽也不可能明白啊。然而不管怎样，他都必须走出山洞，去瞧一瞧这个世界，这个他一定要挣脱的世界。虽然山洞外面的光线不是很强烈，但是明显比洞里的光线足。逆光而出，子晴突然有种要走出去的感觉，可是当他站在洞口看着眼前的一切时，心立马咯噔了一下。眼前茫茫一片，如同汪洋大海一般的原野，四面八方望不到人烟城池，望不到边际。而天阴沉沉的一片，一样是四面八方望不到边际。这就是毒兽世界，大得令人绝望。可是子晴不绝望，他坚信只要进得来必定出得去，而且那个老嬷嬷想要利用这个地方把他养成人骨，那就说明这个地方是有出口的，否则养了他，永远将他困在这里有什么用呢？子晴往前走着，走上一个高高的山崖，大笨熊就跟在他后面，体格庞大的足以将子晴渺小的身影完全笼罩住。可是他屁颠屁颠地跟在后面，倒像极了子晴的小跟班。到了悬崖上，他乖乖在子晴身旁蹲坐下来，那模样活脱脱的就是一条狗的坐姿啊，从侧面看上去真的是像极了。子晴没有瞧见，否则又会忍俊不禁的。子晴远眺四方，眉头紧锁，不知道在思索着什么。大笨熊却突然从背后将他捞起来，举到自己脑袋上去。子晴乐了，不得不承认，这大笨熊的脑袋可远远比想象的还来得稳呢，只是少了一层皮毛，否则一定更舒服。子晴站在上面看得更远了，只是看得更远便让他紧锁的眉头更紧了，因为这么高还是看不到尽头。出口到底会在哪里？到底会是什么样子呢？这个毒兽世界真的是鸣沙山下的地下世界吗？如果是地下世界，那怎么可能会有天空呢？这天空看起来可不是什么云雾，而是实实在在的天空，这里头必定有玄机。然而就在子晴思索这个问题的时候，突然从背后传来一个阴阳怪气的尖笑声。子晴心惊，他正要回头，却突然怔了，因为他分明感觉到了大笨熊在颤抖。怎么回事？他急急转过头去，却见背后的丛林里缓缓走出一头白狐狸，个头不像其他毒兽那么庞大，可是背后扬起的尾巴却令人毛骨悚然。它有九尾，这是一头九尾狐狸。狐狸是最狡猾的兽，
九尾狐狸简直是成精了。他迈着优雅的步子，缓缓朝子晴走来。明明是他闯入了子晴的世界，可却好像是子晴闯入了他的领域。即便是一头兽，却尊贵绝美的像个英俊的美男子。他通体雪白，独独那双狭长的眼睛妖红似火，令人不敢直视，仿佛看久了便会被他蛊惑了去。这头毒兽不简单，绝对比之前的吼兔和横弓鱼都来得难对付，因为它聪明。然而这一切都不是子晴担心的，再尊贵精明的人他都见识过，何况是一只狐狸呢？只是大笨熊的反应让子晴心惊，方才至今大笨熊一直都在颤抖，越来越厉害，让他都站不稳了。子晴陡然一个翻身落下，就挡在大笨熊前面。这时九尾白狐才停了下来，嘿嘿地笑道：哎呀，我当是谁呀？原来是你这头笨熊，皮毛都不披上就出来丢人现眼，你说你活着还有什么意义呢？话音一落，前爪的指甲立马露出来，吓得大笨熊不自觉后仰，那么大的个头险些翻了过去。这狐狸并非一般的狐狸，它正是四大特级毒兽之一的九尾，也正是大笨熊所出领域的统治者，绝对是一爪子就可以掏出大笨熊心脏的家伙。见大笨熊的反应，九尾白狐十分不屑，继续优雅朝他走过来，完全无视子晴的存在。然而子晴也不言不语，伸开双手拦在大笨熊身前，挑衅地看着九尾白狐。九尾白狐依旧是看都不看他一眼，这么小个头长相奇怪的毒兽，九尾白狐之前还真没见过。当然这种他一爪子就可以抓死的小兽他也不会放在心上的。可是就在九尾白狐不屑的时候，子晴冷冷地开口了：都说狐狸骚，尤其是公的，今日一见倒也不是骚到哪里去了，只是太没有礼貌了。这话一出，原本优雅漫步的九尾白狐脚下一个不小心直接栽倒下去。你会说话？谁告诉你我不会说话了？子晴反问。九尾白狐脸贴在地上，动作滑稽，他也顾不上轻声。你是什么东西？特级毒兽，子晴冷冷道。反正之前两头毒兽也是这么认为的，总不能说他是人吧？这个毒兽世界里似乎没有人这个概念的。可谁知九尾狐狸却立马否认：不可能，特级毒兽是不可能怀孕的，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为何闯入本尊的领地？这里是你的领地？子晴不解，没想到毒兽世界也划分势力范围，大笨熊的洞穴就在附近，属九尾白狐管辖，所以他会这样害怕吗？这时候九尾白狐突然跳起来，异常警觉：你不属于毒兽世界，你到底是什么来头？我确实不属于这里，我也想离开，能告诉我出口在哪里吗？子晴忍不住问，语气也软了下来。他和这只狐狸又没有什么冲突，为何一定要敌对呢？如果能问清楚，他不介意示弱的。可谁知九尾白狐却不买账，他眯起狭长的双眼冷冷说：你说谎，你知道怎么进来，怎么可能不知道怎么出去？你是来毁掉这里的，对不对？这话又蹊跷，聪明如子晴立马就听出来了。曾经有人来过？废话少说，老子虽然很久不管事了，但是这件事不得不管，拿命来。九尾白狐是认真的，他认真起来没有了狐狸特有的优雅妩媚，反而是阴险凶狠。他妖红的眼睛眯成了一条直线，盯着子晴看。
他围着子晴周遭绕圈子走，似乎在寻找最佳的攻击机会。我不想和你打，有话不能好好说吗？我对这里没兴趣，我是被拉进来的，只想离开。子晴一边解释，一边也不得不做好防卫。他知道这头毒兽比之前那两头要强得多，而且他现在已经知道自己有身孕了。他不得不分心思去保护肚子里的孩子，他无法全身心地投入战斗。然而，就在这个时候，九尾白狐冷不丁就扑了过来。面对扑过来的九尾白狐，子晴下意识就是躲。他对狐狸是了解的，狐狸最厉害的不是别的，而是嘴。一旦被咬住，必定是猛烈撕扯，再厚的皮囊都不能幸免的。不管怎么样，都不能让这头狐狸靠近了。子晴一退，立马推到大笨熊脚下，而九尾白狐紧追不放，动作非常敏捷。子晴现在最正确的办法就是往大笨熊身上跳去，可是他知道不能连累笨熊。他那一身厚厚的皮毛不仅仅是御寒用的，更是保护他不受重伤的。他必须往别的地方躲，最好是让大笨熊有逃跑的机会。思及此，他立马往右侧掠去。一落地，虽然肚子没有什么反应，可是子晴却本能地护住，他担心。不知道的时候就罢了，知道的时候能不担心吗？然而，这个动作却让九尾白狐看在眼中，他眸中掠过一抹奸诈，继续朝子晴扑过去。子晴继续躲着，他一边躲一边挥出锋刃，可是九尾狐的动作着实灵敏，轻易就躲过了。子晴又要躲，又要护着肚子，又要攻击，不一会儿就气喘吁吁了。似乎这段日子补充的营养并没有化作他的力量，而是被孩子给吸收了。不得不承认，他现在笨拙不少，和九尾白狐追追躲躲，不一会儿就累得气喘吁吁了。子晴知道不能再这么下去了，他一定要找出九尾狐狸的弱点来，否则再这么坚持下去，吃亏的一定是他自己。可是这头狐狸有什么弱点呢？他太聪明了，根本不给子晴思考的时间，不停地扑过来，不断攻击，动作越来越快，越来越猛，明摆着是要拖垮子晴的。一人一狐现在激烈的追逐中，其实这个时候大笨熊可以逃的，可是他没有逃，他吓得蜷缩成一团，视线却始终没有离开过子晴。他黑溜溜的眸子直勾勾盯着子晴看，战战兢兢，胆胆怯怯，可是就是这样可怜兮兮的眸光中，一股决绝渐渐地流露出来。他不走，他要做什么？突然九尾白狐停了下来，子晴立马同他拉开距离，心下微微惊诧，这头畜生想做什么？九尾白狐长长的嘴线勾起，竟突然如同狼一样对着空中大吼：呜、哦、这是在召唤同伴吗？子晴大惊，好狡猾的狐狸分明是想拖累死他。可谁知九尾白狐的呼声还在继续，大笨熊竟一下子跳起来挡在子晴身前。他一脸严肃，很认真很认真，猛地仰头大吼，露出白森森的獠牙。你敢？九尾白狐很惊诧，眸光一闪，缓缓后退到一旁去。而与此同时，背后的丛林里一大片毒兽，大大小小各种等级都有，就如同蚂蚁一样密密麻麻全都冒了出来，朝这边走来。场面是壮观，可谓是浩浩荡荡的，就连子晴的心跳都不自觉加速，感到害怕了。呜呜，这时候大笨熊却回头冲子晴低鸣，似乎在安慰他不要害怕。子晴不自觉摇头，他不是软弱，也不是没种，而是眼前的一切太恐怖了，他和大笨熊绝对是打不过的，一旦混战起来，他和大笨熊绝对会被撕了的。这个时候不是逞强的时候。狐狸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
以多欺少，你好意思吗？子晴冷声，你不属于这里，要么我杀了你，要么让他们杀了你。九尾白狐压根就没有打算给子晴活路。我不会威胁到你们什么，要怎么样你才能相信？子晴又问，沿着一步步逼近的野兽，他都不自觉护住肚子，不敢去想象后果。怎么办？虽然大笨熊拦在他面前，可是他明显感觉到这头熊的恐惧，他浑身上下都散发着畏惧的气息。此时此刻，他们不是与九尾白狐为敌，而是与整个领域里所有毒兽为敌。怎么办？子晴心急如焚，恨不得自己手上有颗炸弹，炸死这帮不讲理的禽兽。突然，九尾白狐呜呜几声鸣声下令，子晴心跳顿了一下，随即凌空跃起，他豁出去了，只有一个办法，擒贼先擒王。他绝对不可能去跟那么多毒兽打的，只有想办法把九尾白狐拿下。可谁知，九尾白狐似乎可早就看出了子晴的心思，后退到老远的地方，和子晴中间隔了无数毒兽。子晴恨得咬牙切齿，怒吼道：“孬种！”九尾白狐并不介意，冷冷回了子晴四个字：“成王败寇。”你，子晴气急，一时间顾不上那么多，紧握匕首流光，猛地一挥，使出七层内功，冲九尾白狐飙出一道冷厉的锋刃，让九尾白狐都无法逃脱，一条尾巴险些被砍断了。九尾白狐吓得后退好几步，身形立马膨大到同大笨熊一样，隔着群兽一爪子朝子晴扫来。子晴本来可以继续攻击，这种力道的锋刃是有效的，可是刚刚那一招终于让子晴感到肚子不舒服了。他说不出来到底是一种怎么不舒服，但他知道动胎气了，再这么下去绝对会出问题了，他不得不避开。可谁知就在他避开的时候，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。庞大的九尾狐狸瞬间缩小到只有巴掌那么大，如同利剑一样冲子晴冲过来。子晴完全没有料到会这样，原来这才是狐狸的必杀技，狡猾至极，出人意料。子晴下意识要躲都来不及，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突然一个巨大的熊掌狠狠冲右侧拍了过来，啪！九尾白狐像是个球被狠狠拍了出去，可是当子晴低头看去时，根本都来不及庆幸，而是惊得目瞪口呆。笨熊，他惊呼，顾不上一切，直接俯冲下去。这一刻，或许他肚子里的孩子都顾不上了吧。大笨熊大半的身体都在正被群兽撕扯，早就血肉模糊一片了，他哪里还顾得上他这儿？笨熊怎么可以这么笨？不是说好了不许再这么笨了吗？子晴疯了一样，双眸猩红，俯冲而下。他脑海里一片空白，只在心中默默告诉孩子：孩子，对不起，娘不能那么自私，不要害怕，哪怕是死，娘都会陪着你。我们一起救你干爹好不好？你要记住。子晴落地，流光狠狠刺在最近的一头兽的脑袋上，另一手不在乎着肚子，只有一个信念：杀。杀，不顾一切的杀。一有靠近大笨熊的野兽，子晴就疯了一样扑过去杀，甚至是咬。然而渐渐的，奇怪的事情发生了。